老板真的用500块让我当buffet吃吗？嗨，阿冠，没错啊，但你食量真的有这么大吗？应该比一般人食量大一点。那等你就帮我单点牛肉、猪肉全上，再一个海鲜套餐。可是我们还有很多自助吧哎。放心，我都会吃。今天就来吃爆老板，他这边358呢，各式蔬食火锅料，给你夹到爽啊！还有台湾人熊爱肉燥啊，这边也有咖喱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还有面食，他这边饮料跟冰品啊，那小鱼仔他送。哇，我们直接全部上来啦！这会太夸张啊！它这边基本的肉358元有一个鸳鸯锅，自助饭就可以爽吃。我们下这个蛤蜊锅，众人所恶香菜锅，阿冠最爱。我们也可以把它这搭锅进去，哇！万和牛哦，这应该有赛车锅的里面，反进来好香哦。蛤蜊锅煮出来的肉鲜味超重。它这边有一个大龙虾套餐，你看这个龙虾有到饱味，海鲜种类也超丰富。哇，我们的和牛，直接秒杀，这已经是第2碗饭，再下这个松板子，全下是我对它的尊重。阿冠，你今天真的是高级。感觉整头牛、整头猪都被我吃一遍，想你一遍又一遍。你看这个大龙虾，它的虾肉超多，而且它已经帮你去好壳了，下去就好。这海鲜感觉一捞出来就进我的胃，很兴奋。完事啦！哪个老板想被我吃饱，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讲。那这间火锅太平店推荐给你们。